接下来大家我们就准备用一个事例啊，来把刚才说那些同步的内容呢简单的去练习一下，那就叫做怎么在一个事例当中啊，如果存在多线程情况下去分析它的安全隐患在哪，该如何去解决，是这样的。现在啊，我的需求很简单啊，这个需求是这样的，叫做有两个储户，有没有啊？储户两个，那每个怎么样啊？这个都到什么银行存钱，听懂吧？哎，每次存100，共存3次。注意，我说每个人啊，啊，你能听懂了吧？那大家发现存100并存3次，大家这动作是共同的呀，是的。那么两个人是不是只能同一个动作呀？是的。那么怎么办啊？描述呗，是吧？怎么描述呢？代码你们不用再写了，我给你写呗，得了啊。就是以它来列那个现在安全问题。首先，咱描述银行嘛，对吧？要 private int 银行是有金库啊，是吧？本来我想说储钱罐来着，已经不太合适哈。C 来一个叫做哎呦 void add 方法，大家，你是不是给我钱，我这边是累加呀？这能看懂吧？你给我，哎，我银行的金库肯定不能对外暴露嘛。对不对？我给对方报个方法嘛，你给我钱我就往金库里边存吧，你给我一次我金库里边说多一次啊，那么我想知道我金库的金额的变化情况，那就是 sum 等于 sum 加 number， 是吗？请问我打印是什么？我每加一次是我打印的 sum 的值啊，对，就是可以看到 sum 的变化情况嘛，对不对？金库怎么变化的，这在这里能懂吧？简单的不用再简单了，好吧。class customer 啊，算了，不写了，就 class 吧，好吧。来一个实现谁了呢？因为我这里边我知道有一个形成任务，为什么样啊？因为每次存钱存300嘛，对吧？存3次嘛，啊，一共300嘛，每个人存300，分3次存，那就是实现了 runnable， 我把现成的任务封装成啊就对象。这叫怎么写啊？巨简单点事儿是吧？方循环 x 零 x 小于3，为啥？因为是每人都3次啊。是的，大家 x 加加嘛，是吧？加完后呢，就是那存一百怎么存呀、啊？那还用废话吗？调用银行的 add 方法，往里边存100块钱，大家循环3次就存300，对不对吧？你们不用再质疑这例子哈，毕竟是没问题的。但是我们又想到一点是 ，add 方法它是不是bank 对象当中的方法呀？那么我们是不是存一个对象啊？是的，大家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先把银行对象创建出来，否则的话呢，这个add 的方法没法用啊。bank 点什么叫做 b 点 add， 这能明白吧？简单到不行嘛，是吧？紧跟大家我开始开启线程了。那么开启前呢，一定要有谁实现 run 接口的死对对象。其实说白就是，你是不是开启线程之前要先有任务？记死一句话，线程开启必须有任务，听懂了吧？没任务都扁谈啊！这任务我跟你讲，要么给我叫爹，记覆盖我的方法；要么怎么样，实现 runnable， 把你任务封装对象给我扔过来，是不是？就这两个途径啊，记住。然后呢 ，add t 二等于 new 什么？10 write c t 1点啥？12的 t 二什么？开启呗，是不是？来，注意看啊。我这个呢就比那个刚才卖票的强多了，知道为啥？我这里边吧不用无限循环，是不是循环啊、3次啊？一共几次啊？一共6次呗。写错了半个。banker， 欧巴。你要搞清楚，我这 sum 是银行的金库。你见过银行金库这么变化的吗？100 100 200 200 300 300，是吧？没见过哈，咋回事啊？我告诉你们吧，这俩储户啊，他们其实是去两个银行存钱的，明白了吧？因为一开启完以后，现在往里边运行，是不是每个县城都new银行对象啊？俩银行，欧没？欧了，怎么办？是的，大家，是这意思吧？好了，再看哈，
边俊，大家，一二三四五六，是吗？当然了，我说了嘛，答案结果是哪乱吧？听懂没？啊，这是很正常的哈。但是呢，加的顺序是不是都一样啊？对吧 ？OK 的啊。怎么运行几次？一二三四五六，看到吧？这回我怎么运行的就没有效果了是吧？看来我还得要加点东西。曾经我有一次哈，我咔运行，直接出问题了就。这是二一三四五六，都有在吧？嗯。就这例子，问有没有现成安全隐患？如果有，怎么解决 ？OK。要想知道这个程序的现成安全隐患在哪儿，你必须要遵循咱们刚才所讲那个造成现成安全隐患的原因。那这原因里边呢，就涉及了这么几个要素啊，要素什么呢？叫做在现成运行的代码当中，是否有共享数据？啊，然后有的哥们一看说：“老师没有啊，这代码有哪有共享数据啊？”啊，大家 B 是不是 ？B 就是共享的吧？多的人不是都同一个 B 啊？必须的嘛，因为同一个银行嘛，所以 B 就是。大家这涉及安全隐患不？这不涉及，因为啥 ？B 调用 I 的方法是不是就一句话呀？没事。哥们说：“老师没问题啊，啊，现代码里边没有了，对吧？你得先搞清楚现成的代码有哪些。你别以为说老师不就乱了点东西吗？这种认识啊，是太肤浅的认识。你没觉着这哥们调用 I 的方法了吗？”是不是你乱方法进站以后，这个线程就用 add 的话 add 也进站呢？是不是现在进的是同一个线程站呢？是的， add 方法本身也属于线程的代码，是不是大家？因为它被我们所定的线程运行到了，就这么简单啊。那么大家 add 的方法运行的时候，大家发现 sum 是不是共享数据啊？是的，啊对不对吧？对，那这是共享数据。好了，第一个点满足了。第二个，对于共享数据的操作，代码是不是不止一条啊？是的，一条加法，一条输出，是吗？至少有两条。OK， 他说老师这有问题吗？那加输出有问题吗？哎呀，这就很难说了。直接在这儿，大家我就不给你们画图了，好吧？画图没什么劲了。你来个一百有没有？上不是零吗？零加一百，上一百了吧？按理说这边输出一百，还没等输出呢，这些人挂着呢，可能吧？怎么样啊？另外现在进来了，来了一个 sum 又传个一百吧，这一百加上 sum 的一百怎么样？二百了，哥们二百了，紧跟着他输出了，第一次输出几啊？二百，另外哥们再输出几啊？也是二百，对吗？哎，怎么没听懂啊这个？那么到这儿呢，我们已经分析到一个现成安全隐患，说老师真假的俩二百啊，我怎么不明白呢，是吧？来，我们验证一下，好吧？编译啊，哦，稍等，我光在这画箭头了，对吧？你不让线程在这停，是白扯呀。稍微停下怎么办？对，老师这里边注意啊，这代码块写的不合适，听明白了吧？啊，你们别这么干啊，我只是为了讲个方面而已啊，因为这一条没有讲到，所以呢，我老师给他出省事儿，没处理啊。这边叫 thread sleep 啊，来一个叫十 ，OK， 明白不？搞定。我故意模拟了一下哈，这非得把这错的拉着干嘛？运营是不二百啊？而且后面是不是四百、四百、六百、六百啊？其实有可能还不一样呢哈。哟，哎呀，头一回这么和谐，哎呀，我再试几道不出来我就不给试了，烦。来看，是不是二百、二百、四百、五百、六百、六百啊？哎，就完事儿了吗？这明白了，安全隐患就来了。这家到银行存钱，你不出事了吗？这不啊，上来当二百，怎么样？啊，显示的不对劲儿了吗？不是，你别这么想好吧？说老师看着好像多了呢。啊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东西它是怎么变化很难说，你知道吗？
啊，别那么想哈。接下来大家这么一弄，是不是出事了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直接把他们说封装起来啊。那但是你要冲动呢，就是说得琢磨琢磨这件事儿，封装谁，对吧？我刚分析是不是这两句话出的问题啊？你封装他俩就行了，懂吧？你别上来以后啥全塞里边去，懂吧？全塞里边，我跟你讲的有问题的，一会儿你演示就知道了啊！别什么都往里塞。C 是 RNIZED 了是吧 ？IIIZED 啊，几个来什么呀？说对象啊？说这锁吗？是吧？这锁放哪儿去了？老师，咱有锁吗？咱弄个锁不就完了吗？突然为这 ，OP 电视的 OP 这嘛，大家。是对象吗？是就行了吧，说老师我还喜欢 person， 那就弄吧，懂吧？哎，可是你就搞一个 person， 然后就丢对象，啥也不写，就往里边塞个对象，有劲没呢？没劲嘛，是吧？有的哥们儿，我觉得他是这么想的哈，我觉得这么想，哎，哎呀，有很有想法是吧？说老师，多麻烦呀，麻烦吗？麻烦呀，你就直接尿不就完了吗？对不对？哎，是问题依旧吧？这就完事儿了吗？大家跟我刚才把这个放资料方法里边是一回事吧？别这么想，听明白了吧 ？OK， 这不成了？每个人都持有单独一个锁吗？谁运行过来是不是谁又一个呀？那不出事了吗？大家，哎，就搞清楚啊，不要再犯这种低级错误啊！看着啊，加同步了啊，我跟你讲啊，别给我搞定啊。是不是有这边发现了，哎呀，不仅腰不酸腿不疼了，是这样吗？因为刚才打印的时候还有点乱吧，现在打印都好了，看着了吗？不小心是把很多病都治完了吧？ OK 大家啊，这个我们就不再废话了，到这儿 O 了吗？ O 了是吧？这块呢其实是第一步，叫做我们拿一个程序来试着去找到现成安全隐患在哪儿发生的。OK， 紧跟着又开始如何去解决的，听明白吧？这步骤大家找一遍就完事了，自己回到家接着找去吧，好吧？从我再找一遍。现在呢，我们可以讲另外一部分。这个例子里边涉及到另外一部分是什么呢？大家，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一点？就是，哎，这代码和这代码是不是函数的代码啊？对，函数就是两个代码，是这意思？而且你发现什么了？你发现呀？函数本身就是一种封装体，是哈？因为它带大括号的嘛。同步代码块本身是不是也是封装体？其实它俩都是封装体，哪儿不一样？一个是封装，一个是怎么样？带有特性的封装，就是同步特性。是大家，那么我们说，如果我要是这么想呢？比如说，函数本身是封装，我们如果要让函数具备了同步性，这事儿是不是搞定了？是吧？看样子是，大家 look 全都注视掉，看着啊，涛声又依旧了，编译运行是挂了，紧跟着。我让函数具备同步性特别简单，我只要把同步关键字作为函数的修饰符就可以了，让它具备了同步的修饰功能，看到了吧？咔一个弄，你看搞定了吧？必须的，好吧？编译运行 ，O 吗？啊，错扫歪了，大家这种方式是不是比较简单呢？是吧？这比较简单一些，大家。这个我们称之为同步函数，这个是同步的第二种表现形式。同步代码块是第一种，同步函数是第二种，都能实现同步的什么效果？啊，都能解决什么现成的安全问题？这 O 啊 ，O 了，大家。大家会发现，如果我们把这函数变成同步的形式以后，对吧？保证了我们现成的安全问题不再发生，但是呢，这对象好像没用上吧？
对吧？我就注释一下，没什么用了嘛。那么有个问题了，同步代码块代表着我们是有锁，可到了同步函数锁是谁？是吧？这就是问题了，同步函数锁到底是谁呢？